第318集。数百名的金丹期修士则紧紧地跟随在战船后面，全力突围。紫建宫以一艘大型战船为主力，另有两艘其他仙宫的中型战船为侧翼，重炮齐轰，数十道巨大的光柱是射向西面的兽巢。光柱所过之处，光柱线上的数百头妖兽被轰的是灰飞烟灭，连残渣都剩不下。好在的是，众妖修都在全力追杀和围攻那三艘主力战船和元婴期修士，一时间是无暇来理会他们这些金丹期的修士。妖修对金丹期修士兴趣不大，再说只要把元婴修士干掉，这些金丹期修士想逃都逃不了。叶兄，情况非常不妙，你有什么对策能尽快地从兽巢之中突围出去呢？紫建宫少公主周易跟叶琴相距百丈，神情啊显得有些焦急。叶琴听到此言是苦笑着，突然她是心中一凛，飞快地说道：周兄，你组织所有的金丹期修士巩固大阵。好。周易不知道叶琴想要做什么，但是对叶琴那是极有信心，立刻指挥众修士是组织好防御。叶琴是飞快地来到了数百名金丹期修士组成的大阵中央，手一拍腰间杵的，一艘小型的大翼战船就凭空出现了。周围正在和妖兽厮杀的众多的金丹期修士看到了这艘安装了轰天炮的小型战船，不由得是目瞪口呆。战船？天哪，这真是一艘小型战船！不要说一般的金丹期修士了，就连周易也都是愣了一下。叶琴呢是没时间管众修士的惊讶，嗖的一下就飞射到大翼战船之内，操控战船内的所有傀儡就启动了法阵，风帆护罩一个个是接连闪耀了起来。很快的，石门轰天大炮的光芒也是渐渐发亮，只听轰轰声响起，前方的百头兽巢那被轰的是支离破碎，打开了一个小小的缺口。说起来呢，还是前方的大战船给吸引了主力，妖修呢是没在意这些金丹期修士的，更没有想到他们会有这样的战船，所以就被他们是趁虚而入了。百名金丹期修士大喜，哪里不抓住这活命的机会。而原本正在和元婴期修士激战的妖修呢，见到众金丹期修士居然把围堵的数千头的妖兽给冲开了，不由得是有些意外，立刻分出三名妖修朝他们是全速冲来，要赶紧杀绝。众修士见到那是大骇，轰然的四散狂逃。十阶以上的妖修，金丹期修士人多，那也是起不了多大作用的。然而分散逃命，那活下来的机会就会更大一些。半日之后，大翼战船是出现在一片不明海域，叶琴站在船头，神情啊显得有些暗淡，慌慌忙忙地逃了出来，这里啊是什么地方都不知道。左右一望，此刻留在大翼战船之上的只有寥寥的十余名金丹期修士而已，周易、金钟山、廖小新、潘林等，还有紫建宫等仙宫几名实力不错的金丹后期修士，在金丹杀妖榜上排名千名以内的。虽然大翼战船靠着出色的速度，最终是摆脱了那三名妖修的追击，但是绝大部分的金丹期修士都被妖修和兽潮给冲散了，目前呢也只有他们这十多人，最终逃出多少修士谁都不知道。叶琴对此并不乐观。这四年多来，我们一直用石城诱杀妖兽和妖修，收获可谓不小。谁也没有预料到一大群妖修会突然对石城猛攻，损失惨重啊！只怕这场宗主之争，紫建宫是没什么希望了。周易是叹了一口气说道：叶兄、周兄，我们现在怎么办？不能在海上漫无目的的飞行吧？廖小新是冷静地问道：我们先把失散的修士尽可能地找回来吧，然后去西方找宝霞宫江宗主主持修筑的城池，那是一座真正的仙城，有极强的防御力，叶兄以为如何？
周易看向叶琴说道。叶琴呢点了点头，他那是没什么好主意，可是之前周公主说是去西方会合的。就这样，大一战船是往西方缓慢而行，数日之间居然让他们找到了不少战场溃败失散的紫建宫和蒙宫的金丹期修士。原本十余人的小队伍很快就膨胀到了三四十人，见到了不少修士活下来，多少算是一个慰藉。但是同时也得到了一个消息，紫建宫等仙宫元婴期修士成功突围，主力并没有遭到围歼，但是代价可是非常不小。周红太上长老和另外五名元婴中后期修士为了掩护主力成功突围，战死沙场。周易等仙宫众嫡系弟子听到自家老祖战死的消息，顿时是嚎啕大哭，悲伤无比。叶琴心中是有些伤感，但是也有些许无奈，他是冷静地思绪着，踏上纷争的修仙之路，他也一样付出了各种代价，可是依旧要走下去。他呢所求的不多，想要的只是自己和冰儿能够更好地活下去，这条路那是没有尽头的。所以妖挡杀妖，仙挡杀仙，叶琴的双眸之中就闪过了一道淡淡的杀意。大约十余日之后，叶琴等人便远远地望见了一座巨型的海上领岛。到了，江宗主主持的修筑的仙城就在前面。廖小心是面露喜色地说道。到了吗？哎呀，太好了，这一路上提心吊胆，担心遇到妖修和兽潮，现在终于可以安下心来了。也不知诸位老祖到没到。周易是有些担心地说着，此次我等众人能从兽潮之中逃脱，安全抵达仙城，还多亏叶兄弟全力出手啊，否则能逃出的希望还真是不大。日后叶兄若是有用得着我周易的地方，只管开口，绝无半句推脱。周易呢已经从悲伤之中走了出来，但是情绪依旧十分低落，朝叶琴一拱手，是恭敬地说道。叶琴目中是闪过些许惊讶，他知道周易这位少公主啊，平时一副外表温和谦逊不与人争的样子，但是内心之中却是和嫡系弟子一样骄傲，只是这种骄傲很内敛，不会咄咄逼人，所以呢他现在的这个态度是十分罕见。周兄过谦了，能杀出兽潮完全是众位全力厮杀的功劳，我不过是杀了数头妖兽而已，走吧，咱们先进城。随后叶琴便和众人招呼了一声，他呢是不想让外界修士看到这艘大义战船，所以呢准备将战船收起来，和这群修士一起御剑往岛上仙城而去。经过一番严密的盘查之后，叶琴等人呢这才进入了城，走在了城内的街道之上。咦，这不是周老弟吗？你怎么有空来霞光城呢？前方突然有一群七八名身穿华衫的男女修士从城内的沿街的一处楼阁下来，正好看见周易等人。只见开口说话的是一名身着蓝色法袍的儒雅修士，正和其余几名英武男子以及貌美的女修士走了过来。这群人呢是衣着华贵，清一色的金丹九层修士，神情呢是带着几分傲气，一看呢就知道是大仙宫的嫡系弟子出身。甚至呢连不少在街道上路过的金丹期修士见到这伙人出现，是连忙避让开来，以免冲突。原来是江兄。周易一见到此人便认了出来，不由得是笑着行了一礼，然后他转而向叶琴等人介绍说道，这位便是江宗主宝霞宫的江然少公主了，周某以前跟江兄一起历练过，可是许久不见的老友了。江然，金丹杀妖榜上位列第九的江然。紫建宫众修士听到这个名字都不禁讶然，目中是多了几分敬重。您正在收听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的长篇经典玄幻类小说《紫府仙缘》。
哈，周老弟怎么不在紫建宫修筑的城池守城？大老远的不会是来找我的吧？江然是笑着说道，他目光啊在众修士当中扫了几眼，当扫过衣衫上带着紫建宫长老的标识的叶琴身上的时候，怔了一下，微微是皱起了眉头，似乎在想着什么。周易闻言却是笑容一脸，他叹息说道，江兄有所不知，十余日前一大股妖修士突然袭击我紫建宫修筑的城池，我等被迫弃城，各仙宫修士都被冲散了，打算在贵城休整一段时间之后集结人手，再准备下一阶段的行动。哦，有这样的事情？我这几日刚闭关出来，对海上的情况不大清楚，方才问得有些唐突了。霞光城有的是地方供诸位居住，周老弟和诸位道友尽管放心在城内休整便是，有什么需要的地方周老弟只管说。江人是有些歉意地说道，他这一番话呢说的是十分客气，让有些郁闷的紫建宫修士是挑不出任何毛病来，心里呢都是舒服了不少。然而江人说完忽然就看向了叶琴，笑着问周易说道，这位道友是？看我忘了给江兄介绍了，这位是我紫建宫五长老叶琴，其余众位呢都是我紫建宫和蒙宫的修士们。周易一笑是赶忙介绍说道，是那位金丹榜上的一个月变升到200多位的紫禁宫长老，据说他的大五行剑阵同阶无敌呢，也不知道是真是假。金丹无敌就算了吧，东海修行界哪有什么无敌，说不定啊是几年积累的功勋呢、上个月啊全都给拿了出来，这才一口气冲到200多位，况且排位才200多，连前百都没进，我等随便挑出一位都能胜他。江然还没等说话，就听到身后七八名年轻修士的冷笑讥讽之声，声音呢虽然不大，但是啊足够让叶琴一方所有人都听到了。江然身后的七八名金丹九层修士呢都是西方宗系大仙宫的嫡系修士，他们中的大半人都是金丹杀妖榜前50前100位的修士，最弱的也没有低于200位的，可谓实力极强，是有足够资格狂傲的。可是这个话让周易还有那些紫建宫和蒙宫的修士听到，脸色是齐刷刷的一变，怒目相向，如果不是在霞光城内恐怕当场就得翻脸。行了，江然是眉头一皱，喝止住了身后的众修士。周老弟叶长老，今日江某呢还有任务要出城一趟，不便耽搁，就不多聊了。周老弟在城中选定住址之后知会一声，日后我再和周老弟叙旧。江然呢见场上的气氛不好，不想双方无端的起冲突，和周易叶琴告了声辞，便领着那七八名修士出城去了。江兄告辞。周易脸色也不好，但是啊，他还不能得罪羌然这些修士，只有压下心中的不快，和羌然道了声别。什么玩意儿？若是江少公主说那些大话也就算了，好歹她有那个本事，那些货色也敢跟叶兄比？我呸！下次咱们在城外见到，非得教训他们一顿。金大胖子见他们走远，是愤然地说道，就是他们好几年的功勋也好意思跟叶兄比排位。廖小心是气呼呼地回应说道，走吧，咱们先去天道盟上缴妖丹清点功勋，马上就是月末了，要重新排这个月的杀妖榜单，回头呢咱们还要找周公主以及众盟宫的修士把失散的人都给找回来。叶琴见他们如此愤愤，心中啊是微觉好笑，叶琴内是没把那些话放在心里的，他在想着此次大败紫建宫夺宗主大位的希望已经非常渺茫，他是否该继续参加杀妖呢？那如果不需要冲击金丹杀妖榜了，或者直接闭关就可以准备冲击元婴境界了。叶琴、周易等一行人在城内问明了霞光城的天道盟分部位置之后，一起啊就前去上报功勋了。
可说城内的金丹期修士众多，殿内天道盟的执事人员也是不少，有专门的修士是负责鉴定、登记功勋、发放奖赏。没多久呢，就排到了叶琴。叶琴是来到一名中年执事的柜台前面，将一枚留影剑和一个装着妖丹的储物袋就放在了柜台之上。杀了几头妖兽？那名中年执事随意地瞥了一下，连正眼呢都没看他。叶琴是没有答话，将储物袋之内的十余枚妖丹就给倒了出来。这么多？那名中年执事不由的是身子一震，终于是抬起头，惊讶地望了叶琴一眼，立刻摆出了一副正色姿态，仔细地查看着这些妖丹。如果是低阶妖丹十多枚，那也没什么嘛。可是让他震惊的是，这十多枚妖丹有大半都是九阶八阶妖丹，短短的一个月能杀如此多的金丹后期妖兽，可不是一般的修士能够做到的。就在那名中年执事鉴定完妖丹之后，随后就拿起了留影剑，仔细地查对了起来。中年执事那是不敢有丝毫怠慢的，因为仙盟高层对签名之内的排位审核那极为严格。那名神石是飞快地看着留影剑，越看越心惊。过了小半晌，看到后面一艘小型战船的出现，那中年执事目光几乎有些呆滞，无法置信地望向叶琴。阁下是？叶琴，紫剑宫长老。原来是紫剑宫的叶长老。中年执事突然是想起什么来了，他是显得十分激动地说道：阁下，本月共击杀九阶妖兽27头，八阶妖兽27头，七阶妖兽51头，后面大部分妖兽由于是灵炮轰击，兽躯和妖丹一起遭到了泯灭，不过击杀的这部分妖兽依然可以计算入功勋，只是因为没有妖丹，所以无法用妖丹换取奖励灵丹、灵石等物资。好，那这十枚妖丹先帮我换成上品灵石吧。叶琴那是淡淡的嗯了声，表示明白。拿着装着大量上品灵石的储物袋，是叶琴没有丝毫的兴奋，反而有些懊恼。要知道，大翼战船每开一炮便要消耗10000块的上品灵石，而之前的十炮齐射呢，那便是一次10万块上品灵石。可是当时他朝兽潮是轰击了不下5次之多呀。叶琴呢是摇着头到门口和众人会合了。众人都报完了功勋之后，便在城内找了一个十几栋阁楼作为临时的居所，一部分修士则外出继续寻找从战场上失散的修士。没过几日，周公主等众多元婴期修士终于带着大量从战场上溃败下来的金丹期修士抵达了霞光城。周公主在向紫剑宫弟子交代完一番事务之后，是单独的和叶琴见了一面。叶长老，坐吧。周公主见叶琴来了，有些疲惫地摆了一下手。叶琴坐下之后，周公主才缓缓地说：此次妖修围袭，大规模兽潮突然爆发，事先没任何预料啊，以致损失惨重。我紫剑宫与众盟友仙宫修筑的石城已经被毁了，再加上元婴期修士还折损了6位，唯一让本宫安慰的是咱们根基未动，否则我真是无脸见先辈了。公主，那之后有何打算呢？仙妖大战本就艰难，出现一场小败局也算是正常的事，而虽然咱们现在已经失利，但是在选出天道盟北方宗主之前，还是不能轻言放弃，本宫决定继续打下去。而最后剩下的1年时间再去修筑一座城池已经毫无意义，本宫与宝霞宫的江宗主有些旧交，此次准备暂时依托霞光城率领众元婴期修士继续猎杀妖族修士，获得功勋，争取这最后的一线机会。
叶长老在剩余的时间里和伊儿一起继续率领紫剑宫的众修士猎杀妖兽吧，尽你最大所能，看看咱们能不能一起搬回这个颓势。好，叶琴听公主的吩咐，